大学球员抓下篮板，快攻得分。106学年 UBA 大专篮球联赛11号预赛由世新大学对上北师大，这场比赛也攸关世新大学是否能保住公开赛难以及资格。对我们来讲，这场比赛是所有比赛里面最重要的一场。 但我们也会全力以赴，是对于我们球员这个所谓的经验上面来讲，还是比较嫩一点。所以在后续的一些训练上面来讲，我们会再加强。世新高国强得分，提振团队士气，双方势均力敌。上半场打完，两队战成39比39平手。 上篮得分，北师大球员第三节火力全开，将比苏拉开，随后61比55暂时领先世新大学进入第四节。一个大火锅紫竹竞分，第四节世新大学急起直追，不过却失误频传，最后比赛结束，北师大以89比84打败世新大学，收下8强门票。进了8强，所以现在心情是很开心，但很谢谢就是队友，然后教练就是愿意挺身出马为球队。 106学年UBA大专篮球联赛，各队将在年后2月25号展开8强赛，争取最后4强的小巨蛋门票。于是新闻，台北市采访报道。